都说斯凯奇熊猫鞋最宝藏，敢问阁下有没有穿过他们家的轻骑跑鞋？上个月给妹妹买了双，她竟然1周穿了6天，能感觉到轻骑的设计理念特别棒。那今天就想开箱拆解一下，分享给夏天有锻炼需求的朋友。 轻骑跑鞋特点就是鞋底的缓震极限非常高，200斤的朋友都能穿。这么厚的发泡底，加上斯凯奇口碑很好的超链接记忆鞋垫，穿上的脚感真的好舒服，走路就像踩在乳胶床垫上。跑步时呢，既有足够的回弹，又不会泄力伤膝盖。原本我会担心它这么厚容易崴脚，但体验了1周，轻鞋的重心和前后落差很合理啊，穿上很贴合脚掌。关键是这个外里，它橡胶配方肯定专门调教过。你看，我们穿轻骑跑湿滑的柏油斜坡，刚下完雨的塑胶跑道，甚至直接踩在水里面都不稳得离谱，防滑抓地特别强，安全感拉满。 我们现在除了跑步，玩其他的休闲运动，像是飞盘、跳操都绰绰有余。然后这双鞋还有2点很妙，特别适合夏天。第一，你看这么大面积防滑橡胶，加上5厘米厚底，竟然才210克，妹妹说穿了就和没穿一样。第二，轻骑鞋面是一片式的设计，穿着不仅鞋舌不会跑偏，还有像袜子一样的包裹感，穿着很贴合，很舒服。我们再测试一下透气性吧。 哇，我讲实拍实测就是最好的证明，穿上夏天分分钟保持干爽。最后，大家觉得这个渐变鞋面设计好不好看？我感觉还挺清爽的，搭配最近很火的糖果色多巴胺穿搭，应该会很出片。现在也不用700-800了，3看就能搞定。我应该会给家里人再买一双，大家感兴趣也可以赞在码下哦。